要把一个电影的声音做好，其实你不只是要一套很标准的设备跟庞大的这些混音的功能这样最重要的就是你这个录音室的背后有多大的资料库可以支撑你把你的想法做出来。比方说，同样一个滴水的声音，有的声音听起来就是很适合做科幻片，有的声音听起来很适合做儿童的卡通片这样所以这是每一个声音都有它的个性，那就是你的资料库够不够支撑你把你的想法做出来，让导演、让制片人觉得这个才是他要找的东西这样。钟孟宏导演的《失魂》，张孝全被王宇用铲子打头的那一段声音，我的资料库里面大概有1声铲子打人的声音，但是他打了6、7下，我不可能每一下都用那一个，所以我得要自己去制造这样。有一天晚上翻来翻去睡不着，我就跟我太太讲说：“走，3点钟陪我出去，这样去肉摊去买一条还没有被分解的猪腿这样，然后我就挂在公司的墙上，我就去找了一个铲子，打那个猪腿这样，拿来做张孝全爆头的声音这样。那个铲子的声音很好听，就是你打到一定用力的时候，那个铲子的那个铁片会震动。”那个声音呢，你把它扩大，哇，听起来就是很好听，很厉害的。打到最后那一只猪腿呢，我大概吃了快1个月。退学啦，人都会犯，对，唱歌啦。电视其实一直对我来说蛮困扰的，在声音这一块电影呢是一个透声荧幕，它的荧幕是有很多小洞，荧幕后面是有一组很大的喇叭，然后它发出声音是透过荧幕穿透出来的，但电视没有。电视的荧幕不会发声音，这样，所以我们得要在电视外面放一个喇叭，所以常常就是演员讲话的声音在喇叭在电视的底下，或者在电视的上面，或者是电视的左边右边这样，但是都不是从中间发出来的。这最大不一样就是这台电视 Sony A9G 这一台很厉害的地方就是它是 OLED 电视，先讲它的画面真的很厉害它有 Dolby Vision 的功能这样然后它的声音呢是从这个荧幕的后面直接在荧幕上发出声音来。而且发的那个音量，你要大声，它也很大声，可以很饱和这样；小声它也很细腻，它这个很厉害。然后呢，你就感觉这个声音是从荧幕上发出来的。那它还有一个更好用的地方，就是我们常常看一个电视，然后我们家里有很好的5.1音响这样。我告诉你，大部分人的音响中间声道都不是太好的，因为中间是那个电视，所以那个喇叭就要小小的。那左右喇叭就很大很漂亮，这样。Sony 这个 A9G 电视，它可以把这个电视的声音变成家庭剧院音响里面的一部分，就是你的中间声道就用它，然后左右用你的环绕的跟环绕用你原来的旧有的喇叭这样那它可以结合在一起，这样你的中间声道就不用摆一个很奇怪的东西在那个中间，然后就是完全是电视从那边发出来，这是一个蛮新的体验，这样，而且它发出来的声音还真的蛮好的。